ちゃん行くでしょ台湾。いやもう行かんと行かんよ。いや行けるわ。大丈夫大丈夫。纪录片中的主角玉带阿嬷其实是第一代移民到八重山的台湾移工，经过80年在这里开枝散叶，现在的生活儿孙满堂，但其实过程中也饱受被歧视以及政局动荡的波折。我去生活无讲真好，因去啊开垦，开垦了才足好的时阵，哎。迄阵啊，有较好诶时阵，啊，伊就有翕相转互阮看，啊，有翕者往来，安尼我才会认咧。81岁的石阿柳阿嬷是玉带阿嬷的堂妹，看着姐姐的故事被拍成纪录片，比着印有黑白相片的海报，说起当时的时空背景。这个是姐，这个是阿姐，不过这个囡仔我拢唔捌啦。因做这种鞋啊，就细汉那时阵，因都过去啊。在去年春天，高龄89岁的玉带阿嬷在家人的陪伴之下回到台湾，踏上人生中最后一趟返乡之旅，也借由孙子的视角去记录台日文化之间的冲击，找回自我身份的认同。被遗忘的时候，第一代就默默的过世了，然后第二代他们可能选择隐姓埋名去过日本人的人生，那其实我觉得这样非常的可惜。那我还是希望纪录片有一些力量，可以让这个议题先让大家了解，那也希望带给这群人一些力量。纪录片以家人之间的互动传达对台湾原乡的不同感受，也记录在大时代下小人物的韧性与坚强。大爱新闻严立寻豪台北报道。